如果有一天，就世如斯拉轉眼再不足夠，別害怕，你擁有的天賦的一條濱州伴你可夢遊。如果有一天，怒目如黑絲一旦再不擁有，別害怕，那溫暖的家裏的聲源歡笑伴你於從頭，心樂透。人的快樂在乎學曉等候，命裏不歸於你，你便毅然地放開手，越抱着只會越嬲，知足一世你便富有。這一打飛機更等一個道理，怎麼不看透？任君多美麗故事在最後並頭，每種因果是有天收。人漸打講機，你懂得以後，好似一心節奏。只要食得落睡得好，屎忽裏爆得開口，就會好臭。如果有一天，怒目如基佬充斥全個地球，別害怕，我坐你周，夠與夠，連成一線為你可分憂，好朋友。